各位朋友啊，最近在国内的网络上有一个留学英国的绿头发的女留学生火了，把这个国人都给惊呆了呀。老 A 的那句名言三通一达的含金量还在上升。我的老粉丝都知道啊，当初呢我是劝退了不少给我咨询说要把孩子送到美国来留学的人。我说如果你的孩子呢没有这个在中国完成了本科的学业，你趁早在他的人生观世界观没有成型之前，你别把他送出来，送出来以后这个孩子就废了。可是呢有很多的中国的也不能说是全都是有钱人吧，还有很多中产辛辛苦苦把这个攒了一辈子的钱供自己的孩子出来留学，尤其是女孩子出来以后基本上都废了。现在才15岁啊？对。哇，好好看，很自信的。15岁，这么开放啊？你叫什么名字啊？Eva，谢谢。EVA。对 EVA。啊，谢谢你。在英国留学，现在还在读书吗？在。好的，谢谢你。上初中？对。哇。请大家看一个在英国留学的女留学生啊，学的是文科啊，她对约会这个事的看法。我给自己设了 KPI， 平均每个月约会一个男生，但是我其实在1月份就超额完成了目标，已经过去了半年，我已经约会了可能15个人吧。大家好，我是叶，我是江西人，我在英国快5年了，研究生学的是 documentary film， 现在在做全职的 videographer。江西人真的很能吃辣，真的很能吃辣，辣椒炒辣椒。介绍一下你的穿搭吧。今天走的是一个 Brat 加朋克的风格，夹克是 Pillow Sale Vintage， 一件衣服可能只要15磅。这个是一个西太后的泳衣，是假的。裤子是李维斯的 Urban Outfitters Remade， 鞋子是 PCC， 包是 Urban Outfitters。全身最贵的一个东西是生日礼物，希腊的首饰品牌 Termina， 戒指5金，美甲是2周前特意为生日做的一个，很喜欢荧光绿，包括我的。Brad。我在那不勒斯旅行，短短几个小时之内，我被3个男的骚扰。在我跟对方谎称我有男朋友的情况下，他说他有老婆。你觉得亚洲女孩在欧洲真的是会被轻易的定义为 easy girl？ Easy girl 不是说我们很随意，是他们觉得我们比较好说话，所以他觉得他们会比较 easy 去 get 我们。如果是从国内来旅行的亚洲人，我们就是会更加礼貌一点，因为我们在异国，而且可能语言不是那么通，但是有的人会 take advantage of this。 从什么时候开始你会想要去记录这个 dating？ 因为我非常喜欢伦敦生活 Fleabag 就是一个20多岁有一点 chaotic love life， 也不是非常的美满吧，特别符合我现在人生阶段。你是怎么鉴定男生是在跟你 play game？ 其实我觉得女生们都知道，当你在纠结这个人到底对我有没有意思的时候，他可能对你没有那么有意思。我也不是非要找一段 relationship， 不如说我们是一起 have a good time。 如果我能通过跟一个人交换我们的故事和经历来让我的生活更有意思的话，就是何乐而不为。而且我并不觉得最美满的结局就是结婚生子，我也会离婚。 Exactly。 不知道大家看了这个视频什么感受啊？他还给自己设置了 KPI， 平均每个月约会一个男生啊。这里的约会是什么意思？大家看了视频都知道啊。他的1月份已经超额完成了，约会了15个男生。说实话，我也不知道这样的姑娘是谁的孩子，我也不知道她的父亲如果通过这个视频看到她这样想这样做会有什么感受啊？你的家人花这么多钱把你送到英国去留学呢，没想到你就这样啊。大家看看他的着装，再看看他的思想转变。说实话，我都不知道现在把孩子送到国外留学学文科有什么用。说实话我在我的视频里说过很多次了，现在留学出去学文科真的是没有用就是白送钱找不着什么工作。它的副作用更大，就是被洗了脑了彻底改变了咱们中国传统文化那一套，就觉得约会喝酒去泡吧然后各地旅游都是在消费端都是在浪费自己的生命它跟咱们中国传统文化真的是格格不入，甚至是完全相反我不知道这样的姑娘未来如果是回国，她能嫁给谁？谁能跟她结婚生孩子过一生？如果我的孩子这样我简直就气死了。我宁愿她在国内不读大学，没事就看点书四处玩玩就行了，没必要花几百万把她送到英国让她最后学成这样。这姑娘应该是20多岁她的父母40、50岁，应该跟我的年龄差不多，或者说比我略小一点点，跟我应该是同龄人如果是看到自己的孩子这样，因为咱们国内普遍的生育率比较低，家里最多就是1、2个孩子如果是其中一个孩子这样了，不知道大人什么想法反正要是我肯定就气疯了。花了钱让自己的孩子这样在大街上穿成这样，天天就跟别的男的约会四处玩，就这样，说实话跟个废物一样说实话，老 A 的言论还在增加，那些送到国外的女留学生最后有很多人到底是什么结局，我相信之前老 A 炒得很热的时候大家都知道我在这儿也不方便说太多，如果说太多了估计这个视频又被限流，或者说压根就发不出来
啊。大家对这个问题有什么看法？评论区讨论，请大家点点关注。好了，谢谢。国内的这些网友直接就惊呆了呀！有人呢就扒出来了这位绿毛女在国内的时候和在国外的时候的这个连面相都变了，整个的。好家伙，这是谁家的闺女啊？啊！你看我那个若干年前给我的粉丝说过的话全应验了吧？我说我身边也有一个这个朋友的女儿啊，然后呢，我眼看着她这个到了这个美国以后就成了一个集邮器了，这20多个各个国家的男朋友，你看连这个数字都很符合，你看。当然了，我那个朋友的女儿肯定不是她啊！你看了没？殊途同归呀，3通1达呀，朋友们！哎呀，果然劳 A 的那个话的含金量还在上升。最开始的时候，劳 A 说这个的时候，你看了没有？还有伦敦的女留学生来反驳他呢。同学们好，大家好，今天是你的毛茸茸学姐。其实最近有一个 A 的直播片段火了，然后里面就是充满了对中国留学生的一些评价，尤其最近又聊了很多中国女留学生，它其实里面很多猎奇和偏见让我非常的惊讶。就是作为一个轮椅毕业，现在还在从事艺术教育的人，我觉得我应该要用我自己的亲身经历去总结出以下几点，对话老 A， 拆穿这种用流量逻辑替代真实人生的谎言。首先，老 A 用了一个海量的个例去否认女性的日常全部。其实我觉得老 A 这类人，他们特别善于搜集就是社交媒体上最极端的那种片段，然后拼凑成一个很乱的群像。但是这其实是所有的偏见里面最廉价的一个生产方式，用幸存者偏差，然后替代整体的一个事实。那真实的数据是我们中国在美的留学生就只是在美有近28万人，那没有任何的严肃的报告去支持这种以偏概全的标签，用几个碎片化的这种事件或者是事情去定义几十万人，这本身就不是很科学，也很不公正。那第二点的话，就是他的这种猎奇的故事，其实跟我们的真实战场有很大的差距。他们最误导人的地方，其实在于只热衷于展示猎奇的私生活，却对于留学生活真实的主体，这场关于学术、知识、心智和毅力的漫长跋涉，完全视而不见。那我来讲讲我当时在轮椅留学的时候真实的一个日常。就我的生活半径是非常非常简单的，就是宿舍、教室，然后我当时还特意办了那个大英博物馆的跟图书馆的那个读书证，然后那个时候基本上就是白天去那个博物馆，然后去看展，然后下午的时候去这个图书馆去借阅，在阅览室里面坐着。那当时其实看到了很多像我一样在知识里面去寻找答案的这种亚洲面孔，很普遍哈。包括我们当时在学校里开的玩笑都是说想在学校里面支个帐篷。我特别印象深刻的事情是我们当时的中国小组还收到了学校的员工的邮件，希望中国的留学生不要那么卷，那么刻苦。那这一段其实不是一段模糊的苦读的记忆，它是由非常具体的一些高压的挑战去构成的。比如说我们每个学期都有新的设计命题去扑面而来，我们不停的在赶丢，然后赶这个论文的这个过程里面，然后在工作室里面，在我们的 studio 里面通宵去打磨这个项目，然后再组队去参加学校组织的一些全球竞赛。这种压力是非常实实在在的，它关乎你的成绩，关乎你的毕业，以及你对你自己专业的理解和尊严。讨论最多的概念是否前沿，逻辑是否自洽，表达能力是否有力，而不是现在他说的这些什么乱七八糟的这些周边八卦，没有人在意这些事情。那这种高强度专注的修炼才是绝大多数的留子生活的底色，它一点都不乱，相反它需要你极度的自律，然后清晰，还有非常强的目标感。那其实第三个点的话，我想讲到就是他的情绪审判，就是
导致了我们女性的系统困境。其实这种言论特别危险的地方在于，它把一切复杂的问题都简单的归咎于个人道德和性别道德，它遮蔽了留学生真正面临的系统性的挑战，就是在巨大的文化冲击、学业压力以及某些政策的变动下的身份脆弱性。这种简单化的指责非常的不负责任，也没有在帮助去解决任何真实的问题。所以作为我是一个现在仍然从事教育的一个艺术教育者，其实我们看得会更清楚，家长在付出了巨大的成本送子女，尤其是女孩子去顶尖的学校去读艺术，其实他们的付出到底是什么？正是我刚才描述的这样子，在全世界最好的资源场里面去帮助我们的孩子完成一次严肃的自我淬炼的机会。那是在大英图书馆里面，在 VA 博物馆里面，在与行业的这些领袖合作的过程里面，获得审美与思想的重塑，是在赶丢和竞赛的残酷演练中培养出解决未来复杂问题的强悍执行力。我们其实最终想要培养的，不是那种会被流言轻易定义的话题课题，而是那些能无视这些噪音，专注构建自己的作品与世界的创造主体，就是我就是这个世界的主体。所以其实我特别希望下一次再看到这种给一个庞大的群体贴标签的言论的时候，我们每一个在这件事情里付出努力的人都可以问问自己，你更愿意相信那些被流量筛选过的充满这些只有刺激性的碎片的这种对话，还是更愿意相信一个具体的人，一段具体的为知识、为专业、为成长去付出的汗水跟时间？这些精英教育赋予的人的定力，其实就是让你能清晰地说出来，我的世界很大，我的目标非常的明确，我没有空活在你们的偏见里面。而这些其实才是留学所能给予的，比任何流言都更厉害、无法剥夺的属于你自己的财富。以上就是我其实想讲的一些事情，有点激动。那我希望这个故事可以具体的事情可以给大家带来一些真实的回响，帮助到大家。拜拜。为什么留学英国之后，中国的这些女流子全都堕落了呢？这还有一个更加奇葩的，人家干啥去了？清华毕业的女留学生到了英国，人家变成了 A 片女星了。清华留学生化身最大王方，甚至击败日本专业选手登顶亚区女王跑脱，这是什么奇葩剧情？甚至就连人尽皆知的玩偶都是他的手下败将，莫非高学历学霸在这方面还有独特天赋？他就是刘越，一个把偏门做到极致的顶级皇亲。刘越1999年出生在北京一个相当优渥的家庭，他的父母都是企业高管，从未辜负过天才2个字。从小他就是那种别人家的孩子，长得漂亮，脑子聪明，成绩拔尖，一路顺风顺水，没受过什么挫折。2016年，他不负众望，一举考入了无数中国学子梦寐以求的最高学府清华大学。那时候的他是全家的骄傲，是名副其实的天之骄女，前途一片光明，仿佛整个世界都在他的脚下。然而命运的剧本往往在你最意想不到的地方给你来一个急转弯。古人说由俭入奢易，由奢入俭难，但对刘越来说更可怕的是，从优秀的神坛跌落，进入清华这个全中国最顶尖的大脑聚集地。刘越第一次感受到了什么叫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在这里，学习比他好的，家境比他牛的比比皆是。他从小到大引以为傲的优越感瞬间被击得粉碎，从众星捧月的尖子生到泯然众人的普通学生，这种巨大的心理落差成了压垮他的第一根稻草。心态的失衡让他开始厌学叛逆，甚至开始用打架斗殴这种极端的方式来宣泄内心的压抑。就在这时，一个男生的出现让他找到了新的刺激，他迅速坠入爱河，并且很快就跨越了那条禁忌的线。就如同他自己所说，那仿佛是打开了一个潘多拉的魔盒，让他对男女之间的游戏产生了前所未有的痴迷。他和男友开始尝试各种新奇的玩法，甚至在当时的捆绑圈子里都有了一定的名气。然而单一的刺激很快就无法满足他日益膨胀的欲望，为了寻求更极致的体验，他做出了一个荒谬至极的绝冰棚。他竟然邀请了一位北大的女生加入他和男友的3人运动。这位北大的女生在收到邀请后震惊之余更多的是愤怒可恶心，她毫不犹豫地将刘越的荒唐行为
曝光在了国内的论坛上，一时激起千层浪。清华学霸、生活混乱、邀请北大学姐玩3人行，这几个关键词组合在一起，瞬间引爆了舆论。男友迫于巨大的道德压力，选择了和她分手。消息很快传到了家人耳中，父母对女儿的堕落感到憎恶和绝望，甚至气到要和她断绝关系。网络上曾经对清华才女的赞美演变成了铺天盖地的指责和唾骂。面对这千夫所指的境地，刘越却显得异常平静。他没有选择改变自己，而是做出了一个改变他一生的决定。他参加了清华的留学生交换项目，远赴英国，而被伤破了心的父母也兑现了他们的诺言，切断了对他所有的经济支持。就这样，刘越带着一身的正义踏上了异国他乡的土地。起初的日子并不好过，语言不通，身无分文，他甚至一度萌生了回国的念头，但骨子里的那份骄傲或者说是执拗让他不愿就此认输。很快他就发现了自己身上唯一的资本，那就是他那张清纯的东方脸孔，以及他在游戏中练就了一身本领。在英国这个物欲横流的地方，最不缺的就是挥金如土的纨绔子弟。刘越精准地抓住了他们的心理，用清纯的外表和大胆出格的行为迅速俘获了一众富家公子的心。他开始周旋于不同的男人之间，换取舒适的生活。讽刺的是，他在国内失去了优越感，竟然以这样一种不堪的方式在异国他乡找了回来。他对此乐在其中，甚至觉得这才是他想要追求的自由的生活。如果故事到这里结束，他或许只会成为留学生圈子里一个不光彩的谈资。然而2021年的一次意外彻底将他推向了世界的舞台。那天他和男友的一段视频被他上传到了18家网站，让他没想到的是，这个视频不仅没有被平台删除，反而因为他中国留学生的身份和清纯的长相获得了惊人的播放量。这次偶然的爆火让刘越看到了一个全新的商机，他仿佛发现了新大陆，意识到自己的身体和身份竟然可以成为收割流量和金钱的利器。于是他不再满足于依附男人，而是决定自己当老板，将身体商品化。他开始有计划的拍摄和上传视频，内容越来越大胆，尺度越来越精远。凭借着清华留学生这个极具反差和噱头的标签，他在短短几个月内吸粉数十万，一跃成为站点上最火的东方面孔。在他的个人简介里赫然写着1999年出生于北京，中国留学生，现居伦敦。他开始进行商业化运作，开通了付费会员频道，9.99美元包月，300美元就可以定制私人视频，甚至还专门制作了中文网站。这个曾经的清华才女彻底走上了一条未曾被任何人考虑过的歧路。那么刘越的现状如何呢？成名之后，他并没有像很多人想象的那样赚够了钱就销声匿迹，相反，他似乎非常享受这种万众瞩目的生活。他频繁接受外媒采访，大谈自己的职业规划。他说，人生苦短，有什么奇怪的想法就要抓紧时间去尝试。如果未来的伴侣不能接受我现在的样子，但我们也不会有开始的人。他将自己的行为美化为个性的解放和追求新的生活方式，只不过他的解放却给许多同胞带来无妄之灾。很多无辜的留学生在国外被贴上了负面标签，承受着异样的眼光和无端的揣测。同时，他的成功无疑给一些价值观尚未成熟的年轻人提供了一个极度危险的错误示范。这种观念的传播，其毒害性远比那些视频本身要大得多。毕竟互联网没有记忆，但它有永久的存档。或许在刘越自己的世界里，他觉得自己活得潇洒而通透，是反抗传统束缚的勇士。但我们必须清楚地认识到，真正的自由从来不等于毫无底线的放纵。你可以选择任何一种生活方式，但前提是这种选择不能以伤害他人、玷污一个群体的声誉为代价。当一个人需要靠贩卖隐私和身份标签来博取关注时，无论他拥有了什么，从本质上来说都是一场悲剧，因为他失去的是比金钱和流量宝贵得多的东西，一直可以被社会普遍接纳和尊重的身份。中国国内的那些家长们，尤其是想让自己的女儿出来留学的那些人，你以为是把自己的女儿送到国外来深造了，对不对啊？可是呢，确实是被各个国家的小流氓深造。点个订阅吧，咱们下期再聊。